今天我炒的这个紫苏炒田螺真的太香了，香香辣辣的，特别入味，越嚼越香。就这样拌着米饭吃都是绝子。炒田螺我就喜欢放韭菜跟紫苏。这种田螺肉我怕市场里面买的不太干净，所以我都是在网上买的这种的。它这个又干净又新鲜，还没有沙。虽然它很干净，但是我还是喜欢加点盐，用我的右手多给它抓洗几遍，清洗干净，挤干水分。锅里不放盐，放入田螺和盐，大火翻炒出田螺的水分。这一步主要是为了去腥。热锅热油，放姜蒜、小米辣椒，翻炒出香味。再放田螺肉、辣椒末子，调味放盐、蚝油、生抽、老抽。记住一定要开大火爆炒，炒出田螺的辣香味，这样吃起来才香。再放韭菜、紫苏、米酒增香。这样炒的田螺又鲜又嫩又辣，特别开胃，一点腥味都没有。每次炒了这个菜，就这一铲子，我都要吃2碗米饭。